天命，吾令你促魔尊成为至强者，你目前行事究竟是助还是阻？中乘之法为推力，上乘之法为阻力。以魔尊之心性，阻力越大，便会越快成为世间至强。万年前，你为混沌珠引渡情劫天法，便注定会被情劫逐渐吞噬神魄。轮回为人之时，生生世世不得爱。如今你已恢复神器之身，便要继续遭受噬魂之痛，直至消亡。除昊天外，情劫天法无人可应，亦无人可解。你若想继续存在，只能忠于昊天，莫有异心。加快行事，吾必须降临世间。还有多少时间？生，有生的时间；死，有死的时间。只是看求生，还是求死罢了。你看破生死，知晓一切。玄心是我弟弟一事，你早就知道了吧？不早，亦不晚。凡事的发生，皆有其契机。当年的卦象，只能看到结局，但天命术可以洞悉一切。当年弟弟垂危，你为我卜卦，道我与弟弟今生亲缘已尽。而后，即使我求得灵药，却未能从邪修手中救下他。眼睁睁看着他被邪修夺走，本以为那便是结局。谁料弟弟未死，被玄天门所救。不过，你的卦象的确窥见了真正的结局。我与他已无再续亲缘的可能。血缘之亲，如此割舍，你可想好了？我与他的道早已不同。他是心怀天下的正道盟主，为了守护众人，不惜自毁功法，眼里容不下一丝污垢。而我，在黑白地带游走，已然满身尘埃。若我与他相认，他该如何面对？我又该如何自处？唉，你们可真像，都为了心中所执，有那一腔的孤勇。此番来雍雪城，无论所图何事，答应我，别伤他。黑梦印给你了，请别再将阿宝卷进来。魔尊不除，祸患难料。这世间又有谁能置身事外呢？我也不知他意欲何为，但是魔功在我体内游走时，我感受到了一股很强的玉阙气息，这便是证据。我相信，师兄一定还在魔尊体内，并未消融。假以时日，一定能唤醒他。魔尊究竟藏着什么秘密？如今和他硬碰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，用法印关他的心，救出高秋明他们。
月圆之夜，一个人孤零零在房里待着多无聊。不如一起喝酒啊？谁给你的胆子？出去！就不能看在我给你带了好酒的份上，给我个好脸色吗？怎么，不敢喝？怕我下毒啊？有的时候呢，防备心太强，反而会少了很多乐趣。本尊的乐趣在于杀人，你若是再不走，本尊就先从荣渊那2个人杀起。反正他们早晚都会死的，今夜杀了他们，对于他们来说，反而少了荣渊的折磨，未尝不是一件好事。万年前、万年后，他们都遇到对的彼此，真是叫人羡慕。反观你我，我想让谢雪晨回来，而你恨我不是阿朱，最后谁都不能得偿所愿，只能相互折磨。谁说不能？本尊要的是混沌之力，其他一律可有可无。你的观心法印告诉你结果了吗？你不是早就知道了吗？若被观者提前知晓，生出防备，是无法观心的。那不正好吗？不如我们亲身体验一下，观身观心。正合我意。我真受伤了，没想到堂堂魔尊还能被人重伤至此。荣渊的酷刑罢了，收起你那悲天悯人的眼神。本尊不是谢雪晨，更不需要你的安慰。可胳膊上的伤口，并非荣渊所致，不是吗？那是当初阿朱去军营帮你包扎的伤口。那道伤口是本尊特意留下的，就是为了提醒自己，不要忘了过去的恨。是吗？受了委屈不报复的，是谢雪晨，是昭明，但绝不是本尊。本尊就是要让世间所有人陪本尊一起永坠炼狱。你的观心计划已经完不成了，还不快滚！否则，本尊并不介意把那2个人的心挖来给你观。是，马上滚！谁说观心必须要用法印？你身上的伤疤已经自己开口了。今晚便是月圆之夜，这暗域未免也太过风平浪静了。不急，石子已入深潭，自会搅动起波澜。
你杀了他！我是真想杀了他，只可惜，该死的另有其人。尊上说的该死之人，不会是我吧？那你还真是错怪我了，因为这封印是您亲自给自己捆上的。我与魔尊还有用，你若杀我，他定不会放过你。放心，你对我更有用。我只不过是将这黑木印打入你的体内，不会让你死。黑木印，告诉你也无妨。若能引魔尊使用魔功催动黑木印，到月圆之夜，便是魔尊的力量最颓丧之时。天命之力，便可重铸荣渊封印，再次镇压魔尊。你想以我的身体为鉴，在魔尊将功法流转于我体内之时，催动黑木印。不错，不过你很快就会忘记的。你以为这区区黑木印就能困住本尊？尊上何必用这种胜敌800、自损1000的做法？你越使用魔功，这封印就会越强。本尊杀人只凭心，不计后果。那荣渊就该是你的归宿。神君助我！天命神君想让我背叛魔尊，怕是要让您失望了。你既来了，便已生了背叛之心。我们暗族本就因心魔而生，这算不了什么。暗域之主这个位置，你是不想，还是不能？无论如何，我都会助暗域易主。在暗域中，想做新任魔尊的，想必不在少数。为何选我？战影鲁莽，欲迎寡断，你正合适。英雄所见略同啊。不过，敢问神君，你所图的是什么？让一切恢复原本的样子。天命神君还真是一如既往，爱和萧小联手。快解开我的功法禁制！你一个人对付不了他们的。魔尊本就有罪，自该重回封印，镇于荣渊。若非当年你应了诸神请愿，强行给昭明改命，又怎会有今日的魔尊？我看真正有罪的是你们这些颠倒黑白，让他入魔的人。万事万物皆有因果，若非昭明执意弑神，又何来众神请愿？那若我今日执意要保他，你又当如何？还不快将黑木印打入魔尊心口，完成封印的最后一步。那就让尊上尝尝这诛心之痛吧。穆雪林，
什么这黑木印不但没有封印他，还代替他去了荣渊之下？一个死人，不配知道。他并未将焰瞳的真气游转于全身，而是避开了关键的心口，所以他能反过来控制黑木印，使黑木印代替他，败阵于荣渊。正好。天命书本体不过如此。若我死后，神魄遭歹人所获，有着玉阙禁制，能阻其作恶行凶，可笑。9日之力可解禁制。落巫山，废话连篇，倒不如全部毁了。计划失败了。魔尊的实力，智计还是不容小觑。那接下来该如何？只要他能信任穆玄灵，后续的计划依旧可继续进行。既然计划无碍，你为何脸色如此差？耐心有限罢了。玄灵树只在暗域开花，在人界，只有吹雪楼的院中存活着一棵。曾经有人跟我说，玄灵树能在人界长大，我也一定能在人界找到属于自己的位置。可惜，不能开花的玄灵树，终究不是真正的玄灵树。刚睡醒就开始回忆往事，你有力气讲，本尊可没兴趣听。好啊，那就说些你想听的吧。经过这么多天，这么多事，我想明白了，与你作对不会有好下场。我愿意与你合作，给你全部的混沌之力。你是想让本尊放了高秋明和傅兰生？还有燕童，他如今灵力大损，对你已是无用。不过，在让渡混沌之力之前，我要去取2样东西：长生莲和君天剑，为谢雪晨建一关冢，提醒自己，故人已逝，从此斩断与人界的一切，也斩断自己的妄念。你若不放心，大可与我一道。好啊，你就答应了？你有什么目的，本尊并不在乎。本尊只在乎自己想要的东西。但是有一点，你需要记住：别再背叛本尊，否则我真的会杀了你。魔尊怎么会突然放我们回去？许是念着与你们的旧情吧。我就送你们到这里了。你不跟我们一起走吗？我是来投诚魔尊的，走什么走？
你可是惯了魔尊的本性。斯人已逝，魔尊就是魔尊。你是不是有什么难处？跟我们说，若我们现在全力一搏的话，是可以带你一起走的。你说这么多废话干什么呀？快走吧！要是魔尊改变主意，大家都得死在这里。穆玄灵，以穆姑娘的性格，她应该是有自己的打算。我们先走吧，别误了她的计划。穆玄灵只是送走了他们3个，期间没有什么可疑的举动，也没有说什么可疑的话。尊上可是觉得有不妥之处，需要我们跟着他们去仙盟吗？不必，你们就守在这儿，待本尊离开后，若是再有仙盟之人闯入，格杀勿论。是。尊上，穆玄灵这个人，我以前常跟他打交道，诡计多端呢。您为什么要答应跟他一起离开呢？本尊自有计划。落巫山有我必须拿到的东西，至于君天剑，原就是本尊的佩剑。现如今君天不听话，那就亲自去取回。退下。是。走吧，去琼居岛。你不是要亲自盯着我吗？本尊的事何时用你来安排？那魔尊大人现在是要去哪儿啊？琼居岛。戚凤灵凶险，你要不还是把禁制给我解开吧？已经解了。什么时候啊？刚刚。我怎么不知道？本尊做事需要你知道。你也太专横了吧！现在才看出来。林中有瘴气精魅，能治此之患。我们最好还是走近些。轻魅而已，遇见杀了便是。精魅惑人，可跟武力强弱无关。执念越重，越危险。执念，本尊可不会被那种东西所困。灵儿，等等。灵儿，你先走。如今魔尊身处七凤灵瘴气之中，魔气被抑制，我才得以暂时与他分离。你等我，我先杀了他。若是我能重回躯体，便来找你；若是我失败了，你就回仙盟，换众人来抗。林中精魅，真是精彩啊！不愧是混沌神女。走吧。你也是假的。魔尊不会承认我是混沌神女，在他心中，我不是阿朱。穆玄灵，穆玄灵，昭明，你在唤谁？阿朱。七凤鸣的危险，从不在于法力高低，而在于心。阿朱是他万年的执念，我以阿朱为引，布下幻境困阵，此局他必入不可。执念越深，便越会深陷其中，哪怕他是魔尊。魔尊如果走不出七凤灵会怎样？沉进梦中，永远困在幻境之内，
消失于真实世间。若他彻底消失于世间，昊天那边又如何交代？那便不交代。他到底去哪儿了？看样子，他恐怕是陷入幻境。他不能死在这里，只能试试用混沌之力寻找他。不在林中，那他会在哪儿呢？若我舍下神器之身，你放下雄霸之志，我们不管世间发生什么，只守着这方天地，我们便可相伴万年。这万年来，我上天界入荣渊，自勃勃野性而起，却以朝朝恨意为重。此刻才发现，这万年前的回忆，尽如骨血，深嵌我心。昭明，这次不要将我独留于长明殿了，好吗？我欠你万年的解释，而你欠我一场完整的婚仪。今夜便是我们的吉时，将一切遗憾弥补。从此，世间再无魔尊与混沌珠，唯有昭明与阿朱。唯有昭明和阿朱。当时你出征前，曾送过我同样的糖果。你被镇于荣渊万年，每当我思念成疾，我就会吃一颗，但那味道却总是酸涩无比。直到现在，这糖的滋味终于是甜的了。那时我吃尽了糖果，却没有等到你回来，于是便去军营找你。好在万年后，终于让我再次寻到了你，昭明。签下这婚书，你我将永结连理，再无分离。难道你不想与我长相厮守吗？我多希望说服自己你就是阿朱，但你终究不是他。为什么？阿朱当时并未吃尽糖果，而是将最后一颗留到了军营。更何况，阿朱不会在婚书中设下杀机。魔尊竟然破除了幻境，这反噬之力如此强劲，你可还好？无妨，无论发生任何，我皆有计划应对。此程漫漫，终会走向我想要的结局。喂，你知不知道我找了你？你看清楚，我不是精妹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方才那个是假的，而你是真的？你遇到阿朱了？那你是怎么出来的？你杀了他？他和之前的你一样，
以为凭一些小手段就能拿捏住本尊，甚至想杀了我，不自量力。那你可误会我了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拿捏你，更没有想过要杀你。所谓感化与杀死有什么区别？你想要救的，从来都不是本尊，你所期待的也不是本尊。该说的我都已经告诉你了，是你不信。为了找你，我在这么危险的丛林中从天亮找到天黑。你倒好，一出来就掐我脖子，还出言警告。有时候我真是在想，我这是何必呢？本尊也想知道你这是何必呢？我现在不想与你辩了，天都已经黑了，我们能不能找个地方先休息啊？你明知林中有精魅惑心，却还是被贾阿朱带入幻境，是因为你这万年来一直被镇压于荣渊之下，日日夜夜受尽折磨，无一人可见，无一人可诉，全靠着对阿朱的执念，苦苦支撑度过。别自作聪明，猜中或猜不中，对你都没好处。我还懒得猜呢。本尊倒是很好奇，你的幻境里是什么？谢雪晨和你。你花了多久时间走出幻境的？不到半刻吧。论心狠，还是你最狠。你最后不也杀了贾阿朱，破幻境而出？论心狠，我们彼此吧。并非我心狠，而是曾与谢雪晨来过此地，已遇到过精魅，知道眼前不过虚妄。你有他的记忆，但你终究也不是他。尊上此去不知何时才能回来。穆玄灵诡计多端，尊上不会着了他的道吧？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任何诡计都是雕虫小技。赤影就是个例子，叛变不成，反倒丢了性命。再无复生的可能。以前赤影在的时候吧，老是阴阴沉沉的，成天就嘲讽我没脑子，还总想跟我一较高下，我特别不爽他。但他现在死了，我还挺想他。曾经的三影，如影随形，同出同进。如今就剩下我们俩了。自然是有些不习惯的。咱们暗族没有血没有肉，要是彻底死去的话，会去哪儿啊？我不知道，我又没有真正的死去过。那如果永远都无法真正的死去，那我们又怎么算活过呢？听着像歪理。但好似又有点道理。你来仙盟又想做什么？恭喜二位，出了时空混沌之地。恭喜，害我们进去的也是你。万年前便有你们的姻缘。你们注定会进去，有了万年前，才有万年后啊！我知道你是天命，但天命就能高高在上，就能信手玩弄别人的人生吗？玩弄？我知道你以除魔之名坐镇雍雪城，但我告诉你，
你若是伤害穆玄灵和仙盟半分，就算你神力再强，我也会不惜一切代价跟你对抗的。不惜一切？若这代价远超你的想象呢？你想干什么？如今你也要与我为敌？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如今，你也不是当初的南虚远，我也不是以前的傅兰生。或许在你眼里，众生皆弱，但你也不要小瞧一个弱者的殊死一搏，这同样会超出你的想象。高师妹，二位师姐，师妹，看到你平安回来，我们都很高兴。之前在蒸汽厅都没来得及好好跟你说说话。二位师姐候在这冰天雪地里，应该不是为了等我叙旧吧？我们的确是有要事要与你商议。灵族一战也过了许久，净化宫一直无主。我们想封你为先任公主，不知你可愿意？我资历尚浅，不能担此重任。原先是我们对师妹有所误会，经过净化宫一战，师妹的品行和才干我们都看在眼里。我们既信你，你又何必妄自菲薄？二位师姐不必再说了，我的能力我自己最清楚。谢过二位师姐。哥哥，姐姐，阿宝，阿宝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看看，长肉了。我摸摸小肚子。长胖，一定长胖了，肚子上都有肉了。其实吧，我也没想带他来，是他偏要跟着我的。姐姐带阿宝去吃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好，走。走了，走了。我本不欲和你再多言，但这些日子里，我去到了一个地方，见到了一些人，经历了许多事，在那里，我真正感受到了什么是救人族之心。我愿意相信，当初你想救灵族之心，和有的人想救人族之心是一样的。我能理解，但我不认同。救世之道，多少人舍生取义，有些人的守护是牺牲自己，而朽仙阁所谓的守护，却是牺牲无辜。道非正道，果为恶果。错了便是错了，若我是你，也肯定无法原谅。但若有弥补的机会，只要你开口，我定万死不辞。弥补就不必了。我答应过爹娘，不会活在仇恨里，所以不会有你死我活，但也绝不可能有兄友弟恭。你我之间互为异性，便是最好的结局。傅苍离早就死了，这世上只有江离。
上一次长生莲成熟，被谢雪晨摘取，如今长出新莲，又将需100年的时间。等到100年过去以后，不知又会是怎样的光景。哼，你倒是很睹物思人。若我以混沌之力不全，又在昨日损耗过甚为由，让他帮我去灵水中取莲，不知他是否会答应？我100年难得的长生莲，你就这么随意的砍了？再怎么难得，也只不过是朵花罢了，砍了便砍了。哎，你等等。听闻这长生池中有珍贵的灵鱼，若能吃下，对修为大有裨益。来都来了，不如我们一起抓一些吧。你这是被谁给骗了？这池水是灵气所化，并不是真的水，哪来的灵鱼？有，真的有，在那儿，看到了吗？我那边游过去了，你看嘛，你看嘛，在那边，我那边游过去了，你快看，我那边有了，非常大一条，你看到没有？